弟兄姊妹，很高兴在这段时间跟大家一起在线上分享生命记。透过生命记，上帝给我一部最宝贵的图画，就是当我们遵行神的话，相信并且依靠跟随他，我们就必承受上帝的应许和产业。那接下来呢，随着生命记进入尾声，晨兴时光也将告一个段落。从6月20日起，我们的灵修进度将会进入诗篇，鼓励弟兄姊妹仍然要持守 QT， 与神建立美好的关系。另外也鼓励大家收听心灵蜜洞奶，每天5分钟，让自己领受上帝话语的亮光，相信你一整天都会充满恩典、力量和祝福。
的良人啊，我就快跑跟随你，愿你带我进入你的内室，我亲爱的良人，荣耀的新郎，期盼等候你的再来。谢谢你让我今天一天更深刻慕你的同在。 Amen。 弟兄姐妹平安，很开心今天早上透过晨兴时光再次与弟兄姐妹一起来看神的话。我们今天的经文是在生命记32章37节到52节。今天的经文呢比较长，不过没关系，我们可以把它分成大概两块 来分享。第一个就是我们要相信神在全地掌权，深渊在神，他必报应。今天的经文是跟因为以色列人他们当他们听神的话，他们就蒙福，可是后来呢他们又悖逆的神就是没有照神的话语去行，结果呢神就兴起了仇敌来好像来管教他的百姓，可这个仇敌呢又过于行义过分以至于呢神来安慰他的百姓就提到39节神才会跟他们说，你们如今要知道我，唯有我是神，在我以外并无别神。而且呢在43节神说，你们外邦人当与主的百姓一同欢呼，因他要伸他仆人流血的冤，报应他的敌人，洁净他的地，救赎他的百姓。所以我不晓得弟兄姐妹是否你有被人冤枉或是有人恶待你的如果你不是因为犯罪的缘故而受这些就受这些亏待的话，你要相信神透过今天的经文告诉我们，唯有他是神，而且他会来替我们，会替我们替我们伸冤会替我们报应我们的敌人会来救赎我们那比如说在圣经上，大卫，你想想大卫他的最大仇敌是谁呢？竟然是他自己的岳父那约瑟呢？约瑟更是受到亲弟兄的出卖。那我们的大牧人耶稣他也被他的门徒犹大用亲嘴来做一个记号，把他交在仇敌的手中。所以弟兄姐妹，有这些例子，有这些见证，云彩般的见证，让我们知道虽然我们受到别人的恶待跟那样一个伤害，可是如果我们仍然按着神的旨意来行，神一定会最后替我们伸冤，不仅替我们伸冤，而且会叫我们更多的因此得着他的祝福跟兴盛。所以弟兄姐妹，如果现在你正陷在那个困苦当中，特别是被别人伤害的，你要相信如果我们没有犯罪，神必替我们伸冤。你忍耐持守在主的面前，不因为别人对我们的恶待而去犯罪的话，神必定大大的保护你，赐福于你。那今天的第二部分呢，是讲到后半段的，就是提到特别是46节到47节，讲到摩西怎么样的嘱咐下一代，叮咛下一代。这边经文提到说46节又说，我今日所警教你们的，你们都要放在心上，要吩咐你们的子孙谨守遵行这律法上的话，因为这不是虚空与你们无关的事，乃是你们的生命，在你们过约旦河要得为业的地上，必因这事日子得以长久。摩西呢呼天唤地的嘱咐他们，嘱咐神的百姓，嘱咐下一代说，有两条路，一个呢是通往生命与祝福的蒙福之路，若听神的话；另外一个呢就是通往死亡跟咒诅的灭亡之路，就是若不听神的话。所以呢摩西自己就是在透过甚至到后面的就是后面的50节51节讲到说因为在加迪斯的米利巴事件当中，摩西因为没有听神的话，没有在以色列人中尊神为圣，所以他不得进入迦南地。摩西用自己的见证警戒这些下一代的，告诉他们务必要遵行神的话，而且他提到是什么，要吩咐你们的子孙。所以今天的信息的后半段，我们要更多为我们下一代来祷告。如何为下一代祷告呢？你就提到第一个，我们先为父母，
因为呢，其实如果父母有美好的生命见证，特别是美好的身教，就会影响到下一代。我自己我很感谢神，他赐给我一个非常好的父母，他们的品格，他们的生命真的成为我很大的祝福。我在那样的环境身教当中长大，因此我深受那个这样的一个感染。感谢主，透过父母的影响，我成为一个属神的人。所以弟兄姐妹，如果你已经是父母的，不晓得你的生命见证如何，求神让我们先省察自己，让我们能够成为神美好的生命见证，能够成为我们下一代的祝福，而且影响我们下一代。第二部分呢，我们就要为我们下一代来祷告，因为暑假即将来临，每次的暑假都是我一些父母最担心的，因为怕孩子们在这个暑假当中，然后被整个世俗所影响，特别青少年暑假很多是堕胎潮，所以我们要求上帝保守，帮助父母能够更多的来鼓励孩子们能够参加教会暑期的，不论是儿童营或是青年牧区的这些营会，让他们能够在这样一个好的环境，这一个同侪的就是属灵的环境当中，能够为主站立。因为这样现在整个社会风气那样子有败坏，特别最近有听到说整个立法院有提到那个娱乐药品要开放，好像要开放大麻这些的。其实毒品在校园泛滥之严重，学校有很多的学生已经成为药头药瘾等等。所以弟兄姐妹们，我们要起来捍卫我们下一代，除了我们自己有美好的见证，我们也要帮助我们下一代选择那上好的福分，就是在整个暑假期间做一个好的时间的安排，能够来到教会与属灵的肢体一起来学习如何敬虔爱主，如何保护自己。弟兄姐妹，你要想想看，摩西为什么要这么的苦口婆心？因为后来你可以发现，后来以色列人有听这样的劝诫吗？严格说起来是没有的。虽然约书亚记他们进到迦南地，他们得地为业，可是我们也知道约书亚记之后的士师记，士师记里面有一节经文常常出现，就是那时以色列中没有王，个人任意而行。所以弟兄姐妹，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信仰不仅是我们自己，我们甚至可以影响到我们的子子孙孙。求神透过今天的信息，透过摩西这样苦口婆心呼天唤地的嘱咐跟叮咛，让我们自己成为美好的一个属灵的一个带领者，也帮助我们下一代。若是你没有肉身的孩子，也为整个教会的属灵孩子，求神使用我们，也成为我们属灵孩子下一代美好的祝福。求神在特别在整个暑假，求神恩待我们的下一代，能够被他保守，能够谨守遵行他的话语，能够子子孙孙谨守遵行神的真理，成为蒙福的世代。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感谢神透过今天的话再次来提醒我们，我们的神他是在全地上掌权的神，他特别是看顾我们每一个属于他的儿女。所以当我们受到了不公的对待，或者是被伤害、被冤枉，我相信我们的神他都知道。所以今天透过分享，让我们更多的把我们的所有的一切都交托给神，让我们就是把我们所受到的伤害，我们来告诉神，因为我们相信他是这位公义又慈爱的神，在他必有最美好的判断，他掌权，他掌管这一切。我们就是把我们的感受，把我们的冤屈来告诉神，神必定来帮助我们，好吧？我们就再一次为这一切，我们同声来祷告，请。哈利路亚，天父啊，主啊，我们相信你是这位公义正直的上帝，哦，主啊，我们相信你，主啊，你哦，乐意我们在这个一切我们所受的委屈，哦，不公的事上，主啊，你要我们不要因为这样子我们的心哦就因此而愤怒，哦，以至于我们就失去了爱，以至于我们就在那里哦伤心，哦，以至于我们失去了盼望，哦，因为我们的力量在于你，盼望在于你。
是有关系的。主啊，主啊，你在这一切的事上，主啊，你都看见，你有最好的判断。哦，主啊，我们就是为着我们的仇敌，为他祷告，为着我们的对头向你仰望，主啊，主的来保守。哦，在这个过程里面，哦，主啊，你拦阻那些不公的、不义的事情。哦，继续的帮助我们，继续的活在你的光。谢谢主，正确的回应。主啊，谢谢主。主啊，主啊，我们真知道，主啊，我们在各样的境况、各样的困苦当中，主啊，你是使我们有盼望的神，主啊，因为我们的盼望、我们的喜乐在于你，主啊，因此当我们在各样的困苦、当我们在艰难的环境当中，甚至很多时候我们在面对不公不义、被错待的这样子的一个境况的时候，主啊，求你给我们这样从你而来的这样子一个忍耐的信心，主啊，一个仰望你的心，主啊，让我们仰望你，我们专注在你的里面的时候，主，我们相信你会为我们来伸冤，主啊，我们相信你会为我们平反这一切，主啊，并且让我们在各样的困境当中能够走出来，主啊，因此我们在这当中，我们要存着欢喜的心，我们要存心忍耐到底，因为我们相信主啊，这只是一个短暂的一个过程，我们在你的里面是大有盼望的，主啊，因为你爱我们，你乐意给我们美好的这一切，主啊，因此在这当中帮助我们每一个人，主啊，我们时时定睛在你的里面，我们不看环境，我们乃是专注仰望你。是，谢谢主，阿们。是的，我们专注的仰望我们的神，因为知道他掌管一切。是，我想，很重要的也是摩西提醒当时的百姓要认定神，要跟随神。这当中很重要的就是希望，每一个做父母的，他们也能够这样的来教导他们的孩子，以至于有美好的传承。所以我想我们特别来为每一位做父母的祷告，让我们不只是我们自己经历到神的恩典，我们认识神的话，让我们也可以把神的话教导我们的儿女。当然不只是言教，让我们也有好的身教、好的榜样给我们的孩子，好不好？我们就为我们每一位做父母的，我们同声来祷告，请。哦，主啊，哦，祝福孩子，祝福孩子，哦，让我在我自己的生活里面，主啊，求你知道你最美好的事，从我们祝福我们的神，让我们不是我自己，哦，有这样的一个认识，主啊，让我们教导我们孩子的正确的，让我们教导孩子美好的关系，主啊，让我们引导的话语来到你面前。掌管一切的主啊，以及我们的生命由你掌管，我们的生活里面，我们有一个好的准则，希望我们可以活在我们的孩子带到你面前，主啊，主是帮助我们，世世代代活在神的榜样，神的祝福的当中，主啊，赞美孩子的爱我们，谢谢主，赞美你，谢谢主，爱我们的神，我们向你献上感谢。主啊，谢谢你爱我们，拣选我们。主啊，那我们身为父母的，不仅是以你的话语为我们生命的粮，重要的是，主啊，让我们这身为父母的各样的行事为人，是以你的话语为准则的。主耶稣，以至于我们可以带领我们的孩子，主啊，在你话语当中，主啊，来信靠你，来成为行事为人的准则。主，谢谢你，让我们身为父母的，主啊，不仅主啊自己。主啊，在你的面前，主啊，寻求你的面，更重要，要把我们的孩子带到你的面前，主啊，让他们一生一世，主啊，住在耶和华的话语的当中，主啊，让我们的孩子，主啊，是遵行神话语的一代，主，谢谢你帮助为人父母的，带着孩子，主啊，要进到神你的心意的里面，活在这世代当中，是以你话语为准则，主啊，让父母都成为捍卫下一代的父母，主啊，谢谢你帮助孩子，主啊，真的也成为一个捍卫下一代的父母，主啊，让我们的主啊，世世代代，主啊，住在耶和华的殿中是蒙福的。主耶稣，我们赞美你，让我们深深的知道，主啊，把这样一个美好的传承传给我们的孩子，主啊，让孩子，主啊，在这世上的日子，主啊，都因着你的话语得着平安跟喜乐。主耶稣，我们谢谢你带领为人父母的进到你的面前，也带领为人父母的传承给孩子这美好的品格，主啊，美好的神的话语，主啊，好叫我们在世的日子得以长久。主耶稣，我们谢谢你带领我们进到你的话语的当中，主啊，谢谢你，赞美你，阿们。最后我们也特别为我们的下一代来祝福，我们为他们来祷告，特别确实这个暑假即将要来临，我们祷告我们的孩子，他们都能够来参加
教会的活动，暑期的活动，让他们真的是能够认识神，敬畏神。我们也为着这个政府的政策，我们来祷告，让这些政策真的能够来祝福保护我们的下一代，也为着现在的校园祷告，让我们的校园不是只着重在知识上面的学习，更多是品格上面的建造，好不好？我们就同声开口，我们的下一代来祝福，请主啊，谢谢你的下一代，主啊，保守我们的下一代，主啊，在校园的里面，主啊，求你在万圣节的保护，主啊，特别在暑假阶段，主啊，你要保护他们，哦，主啊，让他们在主啊各方面都有一个正确的一个生活，正确的一个生活准则，正确的一个生长体格，结束，谢谢你，哦，主啊，帮助在。天父，我们为着我们的下一代交在你的手中，主啊，是的，让我们知道怎么来带领他们，为他们有好的安排，好让他们能够在教会的里面，在这个暑假的当中，他们能够更多的来认识神，经历神。主啊，为着我们的下一代，哦，主啊，你保守他们的心思意念，让他们远离一切的试探诱惑，特别是保守他们，使他们可以认识你的真理，他们有从你来的智慧，能够去分辨，去做判断。哦，主啊，让他们也知道有一位这样爱他们的天父，让他们懂得也来寻求你，在他们一切的需求需要当中来寻求你，让他们从你领受正确的自我的观念，自我的价值观，哦，知道自己是尊贵的，好让都懂得来保守自己的身心灵在你的面前。谢谢主，祝福我们的政府，祝福我们的校园，哦，主啊，在这个孩子的教育，在培养下一代的当中，他们都能够设立好的政策，好的法案，保守保护这些孩子，哦，也让校园里面真的是这个有美好的风气，哦，主啊，这个尊师重道，他们能够真的是能够看见这个他们是人生最重要，不是只是功课而已，而是能够真的能够回馈这个社会，能够发挥正面的影响力，让他们看见他们的未来是能够成为这个国家的主人翁，他们能够活在这个美好的这样的一个祝福的当中，哦，美好的这样的一个教育的体系的里面，能够成为一个有负责任，真的是能够这个爱国家爱社会的一个好的公民。谢谢主，祝福我们的下一代，我们这样的感恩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们阿们。